百灵鸟是国家2级保护动物。百灵鸟是鸟纲雀形目百灵属的总称。百灵鸟成年时体型较小，长190毫米，重约30克。栗红色的额头是雄性百灵鸟的特点，它的头部和后颈也拥有和额头一样的颜色。眉毛和眼眶周围白而发棕的毛色更是好看。它的眉毛最有特点，眉纹一直长到了枕部，是草原的代表性鸟类，属于小型鸣禽，往往边飞边鸣。由于飞得很高，人们往往只闻其声，不见其踪。百灵鸟生活于干旱山地、荒漠、草地或岩石上，非繁殖期多结群生活，常做短距离低飞或奔跑，取食昆虫和草籽。由于叫声清脆，小百灵也成为声音甜美好听的代名词。颜色丰富多彩，有红色、蓝色等等。